出爬山，你小巷十二月晴朗，夜的第七章，打自己继续推向接近夕阳的那下一行，是难言躲的雾，飘向枯萎的树，虽然沉默的对我哭哭诉，身边看见旁的圆形广场，回家即使悲伤，愿我花的会长微凉，无人花只剩下思念的白方向，落在维多利亚的月光下，血色的开枪，彩色的手枪，交给的手掌，融化的蜡像，谁不在场，烛光向上，符号的家乡，矛盾同盟的对齐的思想，证据被完美埋葬，那丑陋是我那紧张的嘴角上，不管写了是花一场哭的乐章，抓着中枪我会亲手写上，熟悉的晚风干最后一行忧伤，黑色的墨染上蓝翔，生活的不下降，此时只能穿向没有脚印的土壤，突兀的希望画像，可以鲜艳的服装，每个人为不同的理由戴着面具说谎，动机也只有一种名字呢，叫做欲望，发发的发的发发的的发发的发发，越过人心的沼泽，谁知道可以不被弄脏，我们可以也一往云南，但必须也知道真相，被动过的天窗，那最后一块土终于冰上，我听见脚步声预料的软皮鞋跟他推开门，晚风慌人没有灯也睁大自己停在羞涩的面，我转身心迷失的夜空开始飞出，我在胸口绽放眼里的时光，我品尝着最后一口甜美的真相，微笑微笑这一次是安静的生长，提起在太无适合安远的